那今天晚上说给大家画这个，画一个带瓶子的这一幅作品，那我找了一些花，找了几朵花，我想在这个瓶子里面画花啊，这个透明瓶子里面画2朵这样子的花，然后在这个瓶子上面画1朵这样子的花。当然这个姿态的花，到时候我们可以说画成跟瓶子的花一样的颜色。今天这2朵花，一朵是这个常规型的花，一朵是这个碎花瓣。那我们还是来分解一下哈。首先我们来分解一下这个构图，这些还是要分解的，好不好？花瓣要不要分解？我们也可以分解一下。好，首先我们来分解一下今天我们的这幅画。好，这2朵花，今天画的这2朵花，有可能画3朵，看情况啊，可能再画1朵小的也不一定啊。这朵绣球型的，第一朵这个绣球型的，它是朝下的，在这个瓶子里面啊，它放在这个瓶子，我可能要画1朵花在瓶子里面，所以它这个是绣球，这个是这一朵花的这个绣球，然后它的大花瓣在后面。所以它是一个朝下这样子朝这个右下倒起来的这种花，所以我们把它分为2层来画吧。这个第1层，这个是第2层。我们先画第一层，那它的特征。那第一层它肯定是小的，这2朵花，那它既然是绣球型的，那它这个第1层肯定都是碎花瓣，那花瓣都是小的。颜色这一朵花整体来说它都是比较浅的哈，但是它这整朵花都是用浅色，整朵花我们都是用浅色，当然浅中有深，深中有浅，就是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然后物象也是实的，我们把它画成实的啊。第二层是上面周边的这一层，周边这一层呢，花瓣肯定是大的，颜色我们都把它画成浅的，好不好？物象也画成实的，因为它在这个玻璃瓶子里面，我们都把它画成实的，因为它如果说我们这朵花在这个外面，在这个自然环境中，那我们肯定要画这种虚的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在自然环境中，它会有一些这种阳光的照射，所以它会有一些这种虚的部分，这样子显示出来它会更加有灵动。那我们这一朵的话，我们把它画到玻璃瓶子里面去。好，我们来分解一下颜色。来，大家一起分解一下颜色。从这2朵花你们看到了什么颜色？这个当我们遇到一个实物想去写生的时候，也是带领大家去分解这个颜色，好不好？好，底色我们还是用太白加3绿。我们加一点胭脂进来哈，我们直接让它有一点点直接让它这个底色灰一点，好不好？这朵花我们直接让底色灰一点，让它稍微的暗一点点。我们直接这样子加，加点直接加胭脂哈，在深的地方要加胭脂哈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胭脂也写上去，就是这朵花也是有这种颜色深浅的这种变化，有些地方需要底色上也要加胭脂的。好，第2个。猪标曙红胭脂，好，我们就用这几种颜色啊。胭脂，好，我们今天的颜色就用这些。然后今天的构图，我们用这个4尺3开的纸，剪轴，它是4尺3开的，46乘以69。然后我们怎么样构图呢？我们画一个瓶子，在这里画一个瓶子，好吧？在这里画一个瓶子，这个瓶子里面装1朵啊，画1朵之后，看一下还有没有空间。如果有空间，在这里再画个半朵什么的；如果没有空间，我们就1朵，然后这个再伸出来，再出来1朵啊，再出来1朵，就这2朵。叶子不需要太多叶子，我们可能就画个1-2片叶子，
画个1、2片叶子在这里，看一下在这边还是这边，看是在哪一边。等我们要画完这些才知道哈，才知道哪里需要叶子，我们才去画叶子上去。现在我们只是一个大概的一个构思，啊。这个是纸的一个中线，大概我们这个瓶子就在这个左边，瓶子在左边，这朵花在右边，瓶子里面是会有一朵花。我们先看情况，到时候叶子。现在大概这样子的构图。好，我们来调今天要用的颜色。首先我们还是把这个底色调一下，首先还是调这个底色。底色是这个太白加3绿。好，把这个底色调和，底色一定要调匀哈，一定要调匀。调之后，我们可以在纸上试一下啊，在纸上试一下它的颜色是不是你想要的这种颜色。如果说还觉得不够的话，我们可以再调一点。好，我们调成这样就差不多啊，放在一边备用。然后我们再拿一个盘子，挤出我们今天要用的这个颜色，我们今天要用的这几种颜色：都标、曙红、胭脂。好，我们首先调色，我们还是首先把这个第一个颜色，这个珠标均匀的调一层在笔的1/2啊。大家看清楚我调色，每一步调色都非常关键啊。均匀的调一层在笔的1/2，均匀的调一层在笔的1/2的地方，要薄薄的一层啊，调到这里来，要慢慢的调，这个笔要不停的转动啊，笔一边调一边不停的转动。这个是珠标，这个是曙红，这个是胭脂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珠标均匀的调一层在笔的1/2，你要把这个笔要放的到这样子哦，睡在这个盘子里面去调，它的笔才会过来，才会上来。如果你这样子竖着，这个颜色永远在笔尖，它上不来。所以说你们要睡在盘子里哈，这个笔要睡在盘子里调。要睡到盘子里调，而且要不停的调，不停的转动，让这个笔360度都把这个颜色都晕到这个笔肚里面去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笔尖再调一点点这个曙红。好，我看一下这个颜色正不正哈？颜色正不正？我们试一下啊。好，我们画第一层，第一层都是这个碎花瓣，看一下这个颜色是不是我们想要的这个颜色？似乎颜色不是很正。颜色好像还不是我们想要的这种颜色，我感觉还要加一种颜色，还要加一个颜色，我们加一个大红吧，加一个大红，好吧，我们在这个颜色里面加一个大红。好，我们在这边也写上啊，我们这个颜色这里也是写上，也一样的写上，加上这个大红，曙红这里还有一个大红啊，加上一个大红。
这3种颜色依次的调了之后，我们再试一下。好，这个颜色稍微要好一点，是不是会鲜亮一些，会好看一些？这个颜色稍微就会好看一点点。好，我们继续。好，这个是试颜色啊，我们继续再调。我们调的时候，这个珠标均匀的调一层，在笔的1/2的地方，由深到浅的变化。然后我们再调一些这个大红，颜色浅一点，因为这朵花整体这朵花颜色都是浅的，笔尖蘸一点点这个曙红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一朵花，我们先画这个第一层的这个碎花瓣啊，第一层这个绣球的这个碎花瓣。那碎花瓣就是这样子哈，就是点哈，各种各样的笔法，就是像我们画这个紫藤上也会有这种笔法，像这么去点。那你们可以点、提、撇、那各种各样的笔法，像写字一样的各种各样的这种小碎瓣，我们去组合，还有横，各种各样的这种小碎瓣。你这种小碎瓣也可以画出有一些这种反瓣，也有一些这种反瓣的这种感觉，然后有一些各种各样的这种形状。形状我们不一定说一定要规定说一定要多圆啊，多规则，不需要很规则，不需要很规矩，就是让它姿态多变一些，让它这种姿态多变一些，各种各样的小碎瓣我们去组合。好，我们现在给大家画一个这个碎瓣的组合，碎花瓣的组合。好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先补充一些颜色。那笔尖要不停的补充颜色。现在笔上你们水分有一些家人，我昨天看大家作业的时候发现，就是有一些新学的朋友们，很多就是水分太多了。所以说你们调色的时候，调了底色之后，你要刮掉笔上多余的水分，然后再去调这些颜色。你调的时候，你看一下现在这个盘子里没有水分掉下来。如果说你水分一多，你一调这个盘子里掉了一滩这个水啊，这个颜料会有一团，那就说明你的水分肯定是太大了哈。然后这个曙红只是笔尖蘸一点点，好，我们来画一个组合。好，我们画一个组合哈，小碎花瓣的组合。那前面一笔动一笔，第一笔动一笔，不管是画就是随意一点哈，不需要说一定要这第一笔在哪里，第二笔在哪里，我们就这样随意的去组合，随意的去配合。你看一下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我这个就是随意的去配合，就是我们画这个画就没有说1、2、3、4、5，没有这样子1、2、3、4、5、6这样子去规定，这样去把这个框架框死。我们要学会是教会你们怎么画，而不是教会你们按照我这样子一模一样的，要教会你们怎么去画，怎么去画出自己的东西。好，笔尖要不停的补充颜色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笔尖在不停的去补充颜色，你看一下，都是各种各样的小碎瓣，去组合。那像这些那么多小的花瓣，我们偶尔稍微来大一点点的花瓣啊，让它有这种大小的这种变化，就是这种我们一直在说画画都是在画变化，所以这个花瓣的大小它也是一种变化，然后这种颜色的深浅它也是一种变化。好，笔尖补充。看一下这个碎瓣，刚刚这位家人说这个碎花瓣老师画不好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碎花瓣，它其实特别简单，只要你掌握我们一直跟你讲的这是要领，其实你就是随意的去画，就是你要注意的就是大关系，我们一直在讲的是大关系是什么？
对，我们现在这个底色，现在这个笔上有点干，我们用这个笔肚去蘸一点这个底色啊，轻轻的蘸一下就可以了，不要按下去哦，不要按下去。好，补充了颜色之后，我们再继续调色，还是一样，先把这个桌标均匀的调一层在笔的1/2的地方，然后再调一点这个大红，笔尖稍微蘸一点点这个15红就可以了。笔尖要不停的补充一点深色，笔尖一定要有深色。那我们有的时候也会有一些这种稍微大一点的花瓣啊，稍微大一点的花瓣。我们画这个包菜型的，是不是我们把每一个花瓣都画得很清楚？就是让大家就是正反瓣都看得很清楚。那就是那种花需要那样子画，所以我们才这样子画，才那样画。那这种绣球型的，我们不需要把它画得太规矩了，不需要把每一个花瓣都画得清清楚楚，那我们就不要那样子画。所以说，看怎样的花，看怎么样的品种，我们就怎样去画。你看这些花瓣，它就是比较碎哦，比较碎，你不需要把它每一个都画得清清楚楚的。后面这些，我现在又加了一点底色，就让它越到边沿颜色越浅，你就不需要蘸什么颜色，你就蘸一点点底色，稍微蘸一点点这个珠标就可以了，然后就这么去点它，然后就这么去点它就可以了。你看一下这样子，这种效果是不是就出来了？效果是不是出来了？你看你画一个绣球型的，待会儿我画着画着这个绣球都已经画完了。这个就是这个绣球型的这种组合，越到边缘我们可以越画虚一点，让它有这种虚实的这种变化出来。绣球型的要领就是你要注意的这3大关系，就是这个花瓣要有大有小，颜色要有深有浅，物象要有虚有实，就是这种大的关系，你要注意的是大关系。里面的花瓣是随意的去组合，没有一个规律。你说这么多碎花瓣，你不可能去把它找到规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去把它排对，你排不成对，没办法排对的，好吧？我们就开始画这个作品了。